如果你在半夜回家的时候，骑着摩托车经过红绿灯后，竟然看到前方不到100公尺的路灯下，站着一个背对着你的男生。他没有穿衣服，没有穿鞋子，只穿着一件短裤，但最主要的是，他没有头。那请问你会选择怎么办呢？第一，马上停车掉头，骑另外一条路回家。第二，闭着眼睛从他身边加速冲过去。第三，其他的选择。大家好，我是佳佳。今天要分享的故事也是我亲身经历，同时也让我印象深刻，而且这个事件呢，在当时还让我心里有飙国骂的一个事件。因为我从20几岁就开始在当驻唱歌手，所以我的生活作息呢，都是从中午后才开始起床，加上以前有很多的餐厅、pub、饭店、咖啡厅都非常缺这个驻唱歌手，所以我的驻唱班很满，一个星期7天排得满满的，有的时间是带状的，有的时间是块状的。带状的意思呢，就是那个驻唱班呢是每天的，或者是连续4天以上，然后固定的时间和固定的地点的班。块状就是一个星期可能会有1到3天在同一个时间、同一个地点驻唱，而1个小时60分钟哦，我们通常会选择从整点唱到45分，然后准备赶场，或者是从15分开始唱到整点结束，然后赶场。当时有一个驻唱的班呢，是一间 pub， 他1个礼拜有3天还是4天呢都在那边驻唱。因为它是一个表演秀的 pub， 所以我们乐团呢在那边会唱7点的开场第1个小时，还有11点到12点又会有一个 set 的表演，最后凌晨3点钟的时候还会有个 set 的表演，所以下班的时间呢都是凌晨3点多或4点左右了。有一天我去那间 pub 驻唱的时候，因为第1场表演呢是我们的乐团，所以呢我和乐团老师通常都会比较早到现场等。那间 pub 因为主要有表演秀，就是乐团表演、舞蹈表演，所以进去后只有舞台是亮的，其他的座位呢就是一盏小小的灯光。当时呢那边有一张桌子哦，平常不会有人去坐，原因是因为那个位置哦前面正好有一根柱子会挡住舞台的画面，所以通常服务生呢是不会带位到那个地方，除非是客满的情况下才会带位到那张桌子，不然那个位置通常是空的。由于我们是第1场表演者，那个时间通常店里的客人不会太多，结果我一到现场的时候就看到角落的这张桌子啊，独自坐着一个穿着红色薄纱的女生，她留着黑色的长头发，像我一样，然后呢低着头，所以我看不到她的脸，但是呢看得到她左右2侧长长的头发。因为每一张桌子呢都会有一盏灯，所以我看得到她正面就是穿着红色的衣服，因为她前面是桌子，这边就是看得到她的衣服，而她这件衣服呢是从手背到手腕的袖子都是透明的红色薄纱，也就是身体这边呢是红色的，然后呢双手的部分呢就是红色薄纱，类似公主裙蓬蓬袖的那种感觉。当时我印象非常深的原因啊，是因为呢，第一，怎么会有客人选择那个位置坐？因为其实看不太到舞台的表演，视线不是很好。那第二个，通常来的客人呢，很少是1个人，而且呢，来的人男生的比例呢，占了8到9成。第三哦，如果是女生客人的话，我很少看到穿的这么性感，一般会穿的这么性感的通常是舞者。所以呢我就边走边看那个女生，然后几秒后呢我就走到了休息室，我就跟工作人员在聊天，我就说哇那是谁呀？怎么穿的这么性感？是舞者吗？还是工作人员这样？那因为这间店的工作人员哦，通常都是穿黑色的 T 恤，
所以我的直觉呢就觉得他应该是舞者吧。但是舞者不会这个时间来，因为他们的表演时间呢在我们乐团后面，不会这么早就到现场等。所以我就问了工作人员，结果休息室的人都说没有看到然后呢这个时候就走进来了一个服务生，我就问说坐在那边的人是谁呀？然后呢他就说是叉叉叉，我们简称 A 小姐。这个 A 小姐呢她也是一个工作人员，然后我就说哇，她怎么会穿得那么性感啊，穿红色薄纱然后呢这个服务生就对我说坐在那边的是 A 小姐没有错啊，但是她穿的是黑色 T 恤。然后我就说我明明看到一个女生穿红色薄纱坐在那边啊。接下来呢这个服务生就把 A 小姐叫进休息室，然后我一看真的是黑色的短袖 T 恤。接着呢大家就跑出去休息室看那个位置啊，真的没有看到红色薄纱的人坐在那边。然后呢跑遍了整间店也没有看到这个长头发的女生，也没有任何一个人穿着红色薄纱。然后呢我们又回到休息室，我就说奇怪，我明明就看到有一个女生穿红色薄纱啊。然后呢大家就开始说会不会是你看错啦，会不会是灯光关系啊，有可能是你看错等等之类的。然后呢这个时间忽然就有一个人随口说了一句话说你是看得贵然后呢瞬间整个休息室都没有发出声音，好像呢时间就突然暂停了几秒钟的感觉。接着呢就有一个女生就忽然大叫好可怕然后呢原本休息室有好几个人，结果呢就忽然咻一下子全部跑光光，只剩下我一个人。后来乐团表演完之后，因为我下一个班是还要再晚1个小时的黄金俱乐部，所以我通常都会摸到时间差不多的时候才准备去下一个驻唱点。当时我就随意找了一个没有人的桌子坐下来看表演。然后呢那时有一个工作人员跟我感情很好，是一个很可爱的小女生，就是我们刚说的这个 A 小姐。因为我知道她很怕鬼，又加上呢刚刚我们在休息室说我看到有一个女生穿红色薄纱，但是工作人员说坐在那边的人呢就是她，因此呢我就很白目的吓她，我就对她说 A 小姐你最近要去庙里拜拜然后呢她就很害怕对我说佳佳你是不是看到我身边有什么？然后呢我就一直很白目就对她说反正你就是找时间去庙里拜拜就对了，记得去大庙拜拜这样。然后呢他就越听越害怕就说你是不是有看到什么啊，你跟我说啦。然后呢就一脸快哭的样子。结果我就觉得很内疚因为我没有想到他反应那么大。后来我就一直跟他说呢我是骗你的啦，我没有看到什么啦，我真的是开玩笑的，你不要怕啦。然后呢他就说你一定是有看到什么，所以才不敢跟我说。接着呢就跑走了。然后这个时候呢工作人员 B 小姐因为她在旁边呢有听到我们的对话，所以她就对我说佳佳你是不是有阴阳眼能够看到鬼呀？然后那个时候我忽然想到以前上学的时候，我们曾经呢有一个老师他曾说过，如果能够看到鬼也是一件幸运的事情，因为绝大多数的人都看不到，就你一个人看到啦。所以换个角度想，看到鬼也是一件幸运的事情。因此呢我就随口回了他我没那么幸运能看到鬼。然后呢就把我们老师这套理论讲给了 B 小姐听。接着他就问我说那为什么我要叫 A 小姐去拜拜我就说呢我真的是开玩笑的，只是没想到我竟然吓到她了。后来这件事情呢就这样落幕了。然后当天最后一场呢又是回到这间 pub 驻唱，所以工作完之后呢已经是凌晨3点多快4点了，我就骑着摩托车呢准备回家。那时候我都习惯呢走新田路往真爱码头的方向回家，但那个时候呢还没有真爱码头啦。而新田路上呢有一个很大的路口，就是和它交叉的这个成功路，也就是汉神百货的那一条路。过了这个路口之后，你可以看到左手边呢是一个佛教堂，右手边呢是一排的大楼，有银行也有 KTV 酒店。然后呢再往前过去呢几乎就是正在建造的大楼，
当时那边呢还有一个很大的平面停车场，其实不像现在就是大楼林立就对了。由于下班的时间呢已经接近凌晨4点多了，所以路上呢真的没有什么人，也没有任何的摩托车，顶多偶尔有几台计程车出现在成功路上，非常少台的计程车。但是新田路上是真的没有任何人跟车。然后我就记得当时呢，我正停在这个新田路跟成功路的交叉路口等红绿灯，就是和汉生百货同一侧的方向。然后路上当时虽然没有任何的人跟车，可是我还是一个守法的公民，所以呢我就等着红灯，然后等它变成绿灯之后呢，我就慢慢的骑着摩托车过去这个成功路口。当时我记得时速呢差不多是20或30左右，但是呢刚过路口不到几秒钟呢，我就看到距离我前方不到100公尺的停车场前面有一盏路灯，而那个路灯下面呢，我看到一个男生背对着我，他没有穿衣服，也没有穿鞋子，你可以看到他赤着脚踩在地面上，然后只穿着一件到膝盖上面的短裤，而且他就这样子静静的站在那边不动。最要命的是，他竟然没有脱。当时我一看到后，心里的第一句话就是国骂，谐音就是暗。然后我心里就想说，我刚刚才跟工作人员讲说我没那么幸运能看到鬼，现在就看到了。虽然当时我心里在想这件事情但是因为骑不快，所以我也没有停下来。然后眼看我车子呢离他不到20-30公尺的距离，我想问一下大家，如果是你你会选择怎么做？是直接呢停下来，然后回转骑别条路回家，还是闭着眼睛的骑车快速的从他身边冲过去？事后我问了很多人有80%的人呢选择停下，然后呢转头骑别条路回家，而且他们都跟我说，就算另一条路要花的时间更久，他们也宁愿骑另外一条路回家。然后有2成的人选择了第二个，就是闭着眼睛快速的从他身边骑过去。但是不管是选择第一个还是第二个做法的人全部都对我说，这条路他们从此不会再走。然后我就说了我当时的做法，我说呢，我是骑着车从他身边经过，然后呢还回头看了他一下。其实当时在路口看到他时，我就觉得很害怕很可怕，但是呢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没有停下车，没有掉头。我想有可能是吓傻了，所以没有停下来，只好呢继续往前骑。那我回头看他一眼我觉得就是身体的自然反应，就像我上一集说的，明明上楼梯的时候背后的房间就是刚死过人的房间，我还是会忍不住走到一半呢就往后看。不过后来还好我看了，不然我很有可能一辈子都不会再经过这条路。因为当时我看了一眼，大约只有2到3秒的时间我发现是一个男生，然后他低着头正在系他裤子的这个绳子，有可能是喝醉酒了，所以呢衣服跟鞋子不知道丢到哪里。那由于他站在路灯下，所以呢当他背对着我低着头的时候，我就只看到脖子以下的画面，并没有看到头。结果这件事情我后来跟我朋友讲大家都觉得很可怕结果听到后面的反转全都笑翻了。但就在前几个月，那时我跟我朋友讲，我准备开 YouTube 频道来说故事，结果我就有说到这个故事。那当时现场呢包括我3个人，其中一个听完就说真笑但是反转的又来了。另外一个人忽然回我说，你怎么能确定他是喝酒醉的人？说不定他就不是人，他就不是人。然后瞬间空气就凝结了。然后我就想了想，好像真的没办法确定他是不是酒醉的人。所以那个时候我看到的到底是人还是不是人？还有最重要的一点，我在夜店看到的那个长发红衣女，
到底是我看错了，还是我真的看到了？好了，今天的故事说到这里，有没有觉得很可怕，或者是反转的结果呢？有没有笑到你？欢迎大家呢留言跟我分享你们听完的反应哦。谢谢大家的收看，还没有订阅我的朋友，记得帮大家按下订阅跟分享哦，因为您的善良举动会给我很大的支持跟鼓励。也欢迎大家追踪脸书跟 IG 呢，帮大家冲冲人气。最近因为鬼月来临，所以如果你有非常特别的可怕故事呢，想要跟我分享的话，也欢迎大家呢可以通过脸书的粉丝专页跟我联系。再次谢谢大家听完我今天的故事，我们下周见咯，拜拜。